一上去玩就说啊轻松，终于可以回去休息一下，对，休息一下。啊，阿贤松，好想松，那是小易吧？我在路边，而且他是这样子哦，我在路边，然后拿着电话，然后我就看我电话确实在响。你知道我们节目名称吗？我不晓得、欸，我不是有传 rundown 给你。我以为你自己会讲、啊，没有啦，我刚才还一直跟你 announce， 欢迎收看什么啊？什么跳什么跳？你刚才喷血血，什么蛋啊？跳蛋？娱乐扭蛋机啦、啊？什么跳蛋？欢迎收听娱乐扭蛋机，扭蛋机，还扭蛋的。你刚刚真的没有礼貌，什么跳什么什么？什麼扭蛋娱乐扭蛋机，我想说配合你的形象。老实说你被受邀约来的时候，你是不是觉得莫名其妙？我想应该是有人推通告吧，这是因为太临时，而且我家就住附近。我前几天就约你了，我不是现在才临时约。我想是依这个等级的话，应该是不是鬼鬼推你通告，一个杨丞琳吧，所以只好找类似的人来代替这样子。我们还没跟大家介绍你。我是谁？他是相信音乐的宣传统筹阿宗，也就是大家所谓的好小宗。要对那一集笑吗？对那一集，现在镜头有点陌生，因为我们对镜头陌生个啥子？我们其实就是除了听得到音频之外，我们在那个网络上也看得到，在 YouTube 上面也看得到这样子。真的假的？对，那你们也很过分呢。怎样？那至少给我请个化妆师吧。你自己本化多厚？你说说看。我刚刚自己化的啦。我跟你好像认识已经有超过十年，对不对？还是超过十年啊？应该我25岁就认识你了。你现在已经50了，不是吗？是48。我跟你从很久之前就认识哎、欸，你在金星的时候已经25了、哦。我在金星就20，我25去金星上班啊。你这么老才去？我刚退伍啊。哦，刚退伍那时候去那边。会不会小朋友现在不知道金星是哪边？金星小朋友应该知道金星嘛？金星人做过很多知名节目哎、欸，康熙，康熙来了，我猜棒棒糖，棒棒糖，黑社会，还有在。大学生了没？大学生了没？那你那时候做的是什么节目？我做的节目保证你们都没听过，就一个倒一个。你先随便讲一个啦。我说最红的好了，摩托车周记。摩的。我想说你们现在有那个 podcast， 然后声音要比较低沉，大家晚上记不了。没有。摩托车周记。然后夹在吃苹果。摩托。我好像真的不能边吃边说话哎、欸。因为我怕那个听 Pockets 的人会听到你咀嚼声，从头到尾在攻杀小也不小了，摩托车，然后加上我有点操连蛋。好了，你以前做，可是会不会大家还是不知道摩托车周记是哪一档节目啊？有啦，以前你如果有看中视的时候啊，就是那时候阿 Ken 跟娜都会骑着一台摩托车一起出外景这样。对，然后再从台湾北部骑到台湾南部、嗯，就是介绍吃喝玩乐的地方。对，其实他以前就是做节目的，然后可是后来我们两个变更熟，是因为你后来就去相信了。对，我想说你要跳那么快嘛？你们要跟我聊一下纳豆的意思，因为我们今天主轴是相信音乐的东西，没有聊听金星，那我没有，应该很多人想听黑社会妹妹吧？没有，我们现在那下次再找你来聊，我们今天就聊好。如果你想下次再听我在金星、啊、留言给我们什么康熙啊黑社会，那时候有很多很荒谬的事情，我觉得那集到时候可以再录一个，那个真的荒谬，因为我印象中你有去买过充气娃娃，对。好了，你后来我们俩会变熟，其实是因为你去相信，你去当电视宣传，然后那时候我负责的线就是刚好是相信，对，所以那时候我们俩就变比较熟。就是那时候我刚进相信的时候啊，是那个要一家一家打电话去拜访的。以前我真的老实讲，我就是懂知道的媒体真的不多，一直到我进这一行的时候才知道说，哇，原来那么多媒体要一一拜访，然后就打到完全娱乐。那时候还是真情姐在当制作人嘛，就说那以后你的线呢就是小易，好，那我就打，小易哥你好，我是相信音乐的阿宗。他说你是那个阿宗吗？
那你是那个小印吗？你是那个阿中吗？就小印，就是有点鬼打墙。然后后来见到面之后，发现天哪，他就是那个柜台小印，没错。我以前在金星当柜台，对，他是柜台，就是专门在帮我们订文具的，订文具，然后订杯水，然后帮你们叫快递、收发文件、叫计程车、叫计程车，对，还有打扫鱼池，还有打扫鱼池。我觉得金星有很多故事可以说，我觉得下次可以。好了，我一直忍不住要聊金星呢。对啊，然后那时候我们就是因为这样子变熟。哎、欸，疫情对你的工作应该蛮大影响，对不对？疫情真的这一次。疫情真的对我们，算是我们艺文界吧，真的蛮大的。什么？那我们是什么？娱乐圈，我们娱乐圈真的蛮大的影响的。首先说到苏慧伦，好，那时候今年的预计本来是苏慧伦发片嘛，那时候你看，我们光是去参加一个通告，就发生那么多事情，导致他。14天，欸，是14天吗？对，就是那时候就是有传，那时候其中有一名记者，他有参加过另外一场活动，那场活动疑似有感染者，疑似有感染的人危险可能就对了。然后因为那时候大家比较高，就是比较谨慎，他有去过的地方都要很小心这样子。对，所以那时候我们为了也是安全着想啊，就是变成说慧伦姐14天。暂停14天，对，而且不止苏慧伦，包括所有的人，就只要那一天我去的人，全部都14天。那你薪水还是照给你们吗？当然了，怎么那么爽？但是你知道很多事情我们是在家可以自己做的啦，比如说抄通告啊，联络事情啊，什么东西这样子。对，因为疫情的这波关系啊，其实后来有很多活动都改线上。对，好多人办线上演唱会哦，yeah. 而且大大小小都有，小的话就可能包含他们可能自己在家里自弹自唱，啊，就是用 IG 直播，或者用录音室啊，这种直播，大厂的也有很多人办，但是我真的真心佩服你们家两场最大厂，奶茶姐跟五月天。指标哎，欸，真的有够大的，真的是指标哎，欸，真的，我们那两天真的是以办演唱会的那个规模去执行。实不相瞒，我那时候看到奶茶姐要办演唱会的时候，线上直播演唱会，我那时候想说，应该就是在某一个场地，然后发乐手来，然后自弹唱，就顶多这样子。我当初以为是这样子。没想到一跑就跑到一个地方。哎，欸，你们跑到内湾去哎，欸。对，而且那时候。本来不是在内湾，那时候我们选了蛮多地方的，但是我们觉得说，既然是要做一场特别的线上演唱会的话，要节省成本。没有，我告诉你，那边很贵哦，也没有，那也不能说贵啦，但是就是一个诚意嘛。但是就是你要把你想看，在一个不是办演唱会专属场地的地方，对，然后你要把所有的配套。都放进去，灯光、音响，对，还包括有的没的人要塞进去执行，而且你要先做好保护那个场地的措施，因为它算是有点古迹，对，它是算一点那个古迹。你讲出来，你帮我说好了。对，还想要解什么？对，反正就是很多保护措施啊，还有包括工作人员啊，该住的地方啊，包括你还要带，我忘记带几台发电机，因为那地方的电容量真的是没有办法不够。对，嗯，然后包括你还要想说。你不能只单单在同一个场景嘛，你要换每个场景都换一遍，让大家有新鲜感。对，我觉得你们这点很厉害，真的。因为我原本想说一个点而已，但是它是在，例如说可能在戏院的台上、戏院的椅子上，然后还有楼上，然后这边这样走，那所有走的过程你们都直播出去，欸，对啊，然后好强哦，真的。那时候他们去看那个路线的长看的时候，他们就想说，到底要怎么样让他一气呵成又很顺利的？因为最主要是那个摄影机要跟着动啊，对，然后那些地方你要小心，对，到底要怎么拍摄才会比较好拍？哦，你知道吗？那时候那个地方真的太小了，那种奶茶他一开唱的时候啊，我马上就出去关内玩，好抱歉，所以你不在那里面。那你有什么资格过来跟我们聊这件事情？我马上去买那个肉粽，那个什么花啊？桂花什么？不是，那里不是有什么花？哦，知道什么花？忘记那什么花？油桐花，油桐花，不是油桐花，不是油桐花吗？就是类似。好了，重点不是这个，我开玩笑的，我没有马上跑出去逛老街，好不好？因为你知道内湾老戏院就在老街里面吗？我不知道，就走出去的老街很好逛，但我真的没有逛。就是奶茶唱的时候，我确实就是站在他旁边收看。不然你们注意看，你们去看奶茶的第一卡。因为我太不专业了，我那天做一个很不专业的事情。你在里面吃面？不是，因为照道理说，那个以前只要办演唱会啊，我们都会被规定要穿黑色衣服。对，因为这样子，因为有时候因为幕后工作人员有这个规定，我要跟大家分享有这个规定。就是我们如果有可能会在场上移动，对，或者是在现场移动的人，都要规定要穿黑色衣服。对，这样才不会
就是、干扰到大家，突然拍到你的时候也不会那么突兀。对对对。但那天我穿个白衬衫，就是跟现在一样。然后我不晓得奶茶第一个画面会在哪里。那时候因为我没有认真看彩排，反正他就开始的时候他就开始念了，然后就说我就是看着那个镜头，哎，完了，我在后面呢。哦，因为很明显，还好是因为他打后面是失焦的啦、但是我记得是当下我就哇天哪、啊，我好不专业哦。对，我应该穿更花一点，这样不这样凸显自己。哎、欸，那奶茶姐的已经很厉害了，没想到 Mayday 也超级强。五月天的真的是，我想起来那几天真的是哇，真的是大功。而且你们真的是很低调在做这件事情。我超低调的啊。而且你就是他们都会被下风口令，因为我可能就是已经听闻到一些什么风声，然后我就打过去问他说：“哎、欸，你们那什么要是不是要办那个演唱会啊？”没有啊，先否认。没有没有，我想说完了，哎、欸、哎、欸，小易啊，哎、欸、没有啊，但是没有没有，对对对，电话不清楚，然后假装乖，大家很多网站，他们都来先否认。然后是我刚想说，可是我已经知道什么什么什么事情了，他就说啊，已经出来了，是不是？对啊，你记者耳朵真灵哎，然后才愿意坦诚，一步一步坦诚说，坦诚说哦，到哪个程度这样子。因为老实讲，我们如果还没准备好，我们都不太会特别的去跟大家讲。那为什么这两场演唱会为什么会出现？是因为为了要回馈粉丝吗？因为 Mayday 话是不是因为想说要弥补没有五月之约这件事？其实不管是五月天呢，还是奶茶，其实照道理说呢，这时候他们应该可能都在巡回了。对，奶茶有他的演唱会，那时候我们票都卖了、欸，其实都已经卖了、欸，所以最后是真的没办法，就是真的演全部都停掉。对，然后没有啦，就是往后演。哦、对，然后包括大哥也是，然后包括。叮当那时候搭错车也是，还有你们那个啊，你们原本要在新义香缇广场连办幾天的那個活動、啊、对，连三天，古白安跟苏慧伦，哇，那我们搞超大，而且他们都已经彩排练习，包括走位，就包括很多那个该做的都做了，就等待就是要开场了。日团都来了，对啊，立斗那时候立斗都已经到现场，立斗都已经来了嘿。对，而且那天是怎么样，你知道吗？对，我跟大家分享这件事情，其实那天是在活动的前一天，你们来上婉瑜的 live。对，然后隔天就好像是隔天还是隔两天就已经要上去表演了。隔两天，可是我们其实，在 live 之前，你们就已经有跟我们讲说，哎、欸，那个先不要提好了，因为有可能会要取消。对对。然后原本是要宣传那个吧上面镜面上都已经打好说什么，板子都做好了。对，镜面上都已经打好说几月几号在新义香缇广场有什么活动什么东西，然后全部人都不敢讲。通常办演唱会的流程，你们要参与哪些事情啊？我们你说宣传吗？对，以你宣传的角度好了，你们知道一个演唱会诞生的流程，你们要参与哪些环节？其实从演唱会开始诞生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开始要包括场地嘛，一定要先找场地嘛。然后场地申请完之后呢，你确定了，然后。在这之前你已经知道你的主题是什么了、啊、哦，他们先定好个主题，要先定好一个主题啊，就像五月天有人生无限公司嘛，反正每次都要定一个主题嘛，当然主题好完了之后呢，你一定要开始想节目内容嘛，那节目内容有些要看它的道具跟规模来决定这个场地，可能有可能是户外场比较适合，对对对对，啊、有些可能是室内可以这样，对，有些可能觉得、欸、在室内办会距离啊什么的比较 close、欸、那这个要提前多久？大概半年前吗？通常其实有时候久会久到一年，对，但是快也可以很快。你说三天前吗？这么快真的是就看当下的那个，我觉得是时机感啊。然后定好场地之后，他们就开始规划里面的节目内容这样子。对，然后就开始进行宣传，对，然后跟彩排，然后演出这样子。会不会大家想象得到？后面跳得很快超快。还有什么环节？中间可以开会很多次，包括他们也自己在可能还没正式在现场彩排的时候，他在另外一个地方就要开始彩排了。所以这是大家都，因为我知道有些歌手会，可是这个是已经是变成是固定会做的事情了，就是你要看你的规模了，因为有些规模真的是真的要实际去走一遍，所以已经不是练团式的练习了。对啊，是例如说你们在小巨蛋开唱，可能会在某一个跟小巨蛋一样大的空间，然后在那边走一次这样子。因为你如果说好，那我说哦 solo 我要走回来，那你根本没有实际去走回来的，你不晓得音乐要拉多长啊。对啊，可能搞到最后是怪兽用跑的。那等于同样一个景要搭两边吗？那时候我记得好像那个主唱阿信有讲过这件事情，对不对？对。是有两组在，我印象诺亚的时候有两组，人生好像有到三组，我有点忘记了那个，反正不可能就一组就对了。对，因为一组你根本来不及，就是你在这个城市演完的时候，你要
另外一边已经在搭台了。对，另外其实已经搭好了。你比如说，可能台北在才刚在唱，可是北京已经在准备搭台了。对，因为你不可能那根柱子还在这边，会来不及运不过去，运不过，因为也你也害怕说。晚了，然后到时候说哦，什么运送过程有什么问题啊？运送过程，过程晚了少一根柱子什么，就是整个都做不起来。所以其实有时候有2至3套会去轮、啊、像你们这次的那个突然好想见到你的那个演出的时候，你们是在现你们在现场吗？对啊，你在现场，你们现场他的那个他的装置跟配备其实就是跟真实演唱会是一样，一模一样。他就是真的在帮一个演唱会搭台，包括他那个操场啊。每个地方已经环绕了，全部环绕着一个灯光，甚至烟火什么都有。而且你们还去铺那个荧光棒、欸，哎，铺那个荧光棒。因为老实讲了，做这个线上演唱会啊，就没有像什么发媒体或者很多那个，所以变成说那时候我跟纳豆啊是比较闲，没错、嗯。但是我们就想到一个 idea， 那时候那我们要不要为这个演唱会做一份特别的事情？然后那时候他们有提到说，他希望每个位置上都有一根荧光棒，代表每一个歌迷都到场，歌迷都到场这样子。我就说，哦天哪，那我们如果可以帮歌迷，因为我们跟歌迷很 close， 我们跟歌迷都很好，我们可以帮他们做这件事是很棒的。嗯、但后来我们实际去做，才发现真的是有够、啊，对，有够，就是真的是天哪，怎么会那么的麻烦？因为10000只是不是？没有，他将近20000个座位，但是后来实地摆完好像是16000啦。嗯，没有到20000，全部都你们两个人放的吗？没有，因为还是你们就是做做样子，影片在拍的时候才 对。因为那时候我们真的是想要把这个工作揽在自己身上的时候，我们都以为它很简单，啊不就是把荧光棒放上去就好，对，然后现场操控就好。然后那我们到现场的时候，他才跟我讲说，因为呢要防止要让荧光棒一致看起来都非常整齐呢，我们首先呢你要先在上面先连那个魔鬼毡，因为我们不会破坏任何的那个现场的东西，对，所以要先连魔鬼毡。之后呢，再把荧光棒再连魔鬼毡，再把魔鬼棒放上去。对，然后呢，荧光棒呢，你不能那么早打开，因为呢怕会没电。对，因为没电的话，可能就是晚上可能就亮，就是有没亮，有几块没亮这样子。对，那看得很非常明显，所以你要在开场前，你才要慢慢的再打开它。你说一次打完那16000的那个开关，对，全部等在开始疯狂那边啊。对啊，所以那时候就是我们要抓一个时间，就是变成说，包括连这个。还有打开，还测试，我告诉你，真的是搞了一整天，真的是一整天，光荧光棒就花了一整天的时间，荧光棒就搞了一整天了。但我那时候跟纳豆抢着要做的时候，我们发现一个很恐怖的事情，因为那时候五月天好像接近快晚上的时候，他们要先彩排嘛，然后彩排前我们就要跟那个荧光棒要去对那个颜色会跳动嘛，然后我想说完了，因为我们去来不及，我们去算，我们根本来不及，我们两个真的以为太简单了，然后我们就说完了，真的不行，那时候开始就求助，其实老实讲，我们公司早就知道我们两个可能做没有办法做完了，所以那时候工读生已经在开始在进行了。对，因为那时候太多了，16000根，根本没有办法，就是可能一小时摆完这样。因为所以我们其实我们看到的那一个小时的演唱会，其实是真的花了你们很多时间。真的，包括你们知道我们那时候光是摄影机哦，你们光是看那个每个画面都不同啊。我们摄影机包括那个叫什么，空拍机，对。我们总共花了18机，哎，真的是有18台，18台机器比照那个拍电影的规格，哎，好强哦，18台，真的，因为我们就是希望每个角度都可以呈现不同，都可以拍到，对，而且你们还换了4个场景，对，还回想一下，那你接触过那么多大大小小的演出啊，你印象最深的是哪一场？我印象最深的好像是。AKB 48那时候来，你要问我们公司是不是？对，不是你个人。对，说哎呀，郭富城上次有那个安室奈美惠隐退的演唱会。对，我们去那个，我们去北海道看安室最那时候那个演唱会最后一场，对，最后隐退，天哪，我们在现场都哭了，对啊，他真的没有再出来的意思。可是我印象都停留在气球这件事情上。为什么？你忘记这件事情吗？气球？你说我们在抢个气球啊？不是耽误大家2分钟的时间，我们然后说那时候就是他不是现场就是有喷发那个气球，对啊，因为跟我们同行比较纯，他就是，他拿超多的，因为他经验很老道。那时候喷吧，因为他已经看了很多场，喷气球的那个时间，他就拿出很迅速拿出一个黑色的塑胶袋，垃圾袋，他就冲去那个走人行道那边，狂捞那些气球，你知道吗？他狂捞，然后我看到捞了一整大袋，然后拿一整大袋的时候，有一些歌迷就没有拿到啊，然后我们的右前方就有一个那个日本的粉丝，他就想快说。
Only nine, only nine, 一七一七，给我一个就好吗？然后因为蠢蠢脾气眼，一看就他就不给，就是不给， no. 然后就在那边这样看，然后我们就夹在中间，我们超尴尬。后来我是把我的给他，没有我也没给他吗？因为我们好不容易拿到了一个，因为你不知道蠢蠢他拿那个气球要给谁啊？哦，对，他在拿馒头，他带得了飞机吗？我会怀疑。没有，那我们就拿我们，因为他后来就一个一个把它拆掉，然后完整把它拆好掉、啊，对对对对，然后把气抽出来，对，然后折好、放好掉。然后那时候我们也会卡得很尴尬，因为有一个歌迷的眼神在那边，对，那我那边我其实后半段已经没在听。我拿那小说到底有没有给他们？对，因为他一直他转出那种就是松鼠那个眼神，因为那已经是隐退演唱会，那个东西是很珍贵的。好了，跳去讲安室。然后那时候真的很尴尬，因为我想说到底要看安生呢，他已经在唱 Can't Stop Breaking， 然后我还是一直看那歌名 Can You Please Do， 然后超然后嘴有点坚硬，不给他死都不给。他拿出那个垃圾袋，我真的笑死了，因为他动作很快。好了，下次我们聊安生的玫瑰可以做一集了。先讲哦，那我们刚才聊哪里？讲错你印象最深、相信音乐的演唱会。欸，其实你要我说印象深刻，真的是很难的，因为每一场演唱会下来，就是你如果当下没有访问我，我感觉会忘记。我觉得现在粉丝应该想杀你，舞迷们想杀你。因为我觉得。因为太多场了，然后你说要你先，因为太突然，要问我一个记忆深刻的，我好像很啊，我印象有一个不是在演唱会上，但是我觉得你听的应该很开心。什么？其实小威跟我们合作的时候，我们都会带着他一起去很多城市去办那个演唱会嘛。我印象有一次，那应该不是我们的演唱会，但是是从我们的演唱会要去另外的现场，好像是音乐节之类的。啊，我知道你要讲哪件事情了。对对，音乐节。对，然后那时候简单生活节。对，然后那时候我印象 Mayday 好，他们就是非常的仓促，就是他唱完之后要马上要回去，回去就是现场那边，那所以那时间要抓得非常刚刚好。然后我们也是啊，我们工作人员会被赶走，快快快，阿忠快上，阿忠快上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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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时候我们有发小叶他们去侧拍，然后就上车了，上车就很喘，说好，那都到起来，好可以开走了。然后就是要开走的时候，我们家的老那个主唱大的，对他真的非常贴心，他就。本来在看手机吗？他说：“郝小钟，外面那个是小易吧？他是不是在找你？”对，因为你带我去，可是你根本没有记得我带小易他们去拍，但我忘记小易在现场。但我们相信，因为人都走了，小易还在车后面在找我们，因为你们没有人理到我们。因为我在，因为那个离我们的会场太远了，我真的很害怕被丢在现场。我一叫我上车，我马上就上车，而且赶快保护好歌手。对，因为歌手要说就先上身份证，说啊，各位新歌新歌，收歌上去。一上去我就说啊，轻松，终于可以回去休息一下。对，休息一下。啊，轻松，好想松，那是小易吧？因为我在路边，而且他是这样子哦，我在路边，然后拿着电话，然后我就看我电话确实在响，差点被丢跑。你真的要谢谢阿信呢，因为那个我们一离开再回去是很远，真的很远。我们不会再理你了，真的会叫自己打车过去。哎、欸，我跟你真的是要多孽缘哦，我怎么跟你那么多孽缘呢、啊？那想起来是蛮……天哪，我忘记关那个静音，潘医师，你好不专业哦，真的，这关了吗？那个呢？你问我，我现在临时要想起来，非常难想起来。那你对我们公司的那个演唱会最印象深刻的呢？我其实最近流汗，对。我笑到不行哦！我想想看哦，我们忘记你这件事情有多长啊？就不止一次，真的蛮常会忘记，真的蛮常忘。我其实蛮多，可能我现在一时之间想起来有两个，应该有两个，一个是去韩国，你们在韩国办演唱会的时候啊，那场我没去，对，然后我去，然后因为我们那时候你们帮我们安排位置很前面。其实那时候我们想说，因为那天行程很赶，我们只去24个小时，就是当天去完拍完演唱会休息一下，隔天就要回来。对。可是其实那天我们很累很辛苦这样子，我那时候想说，因为想说是抱怨吗？没有，不是，因为演唱会的结束之后，我们马上就要进行专访。然后我那时候我们实在太累，我们想说，那不然就是演唱会的时候，我可以跟宛如两个人稍微对一下，看完这边演出什么东西，因为有些访问内容是要看了演出之后才会去延伸嘛。啊，刚刚那个主唱大大在现场讲了什么东西，然后刚刚冠佑哥在现场讲了什么什么，比方说这样可以讨论。对。可是我们坐实在太近了，我跟宛如根本没有机会可以对谈，你知道吗？
我们的速度跟他们一直这样对看、啊，那你们聊天很不礼貌。很不礼貌，所以我们就是全程都很专注，专注到我们在访问的时候，他们讲说：“哎、欸，你们刚刚做的很亲密，你们两个看得好投入、哦。”因为我们真的是，而且那个对看已经对看到有一点点尴尬那种。因为那一场确实距离蛮近的哦，因为你们帮我们安排位置蛮好的、啊，我知道。对，我们就是对看那场是印象蛮深。然后第二个是我就是带那个吴承阳跟许君浩去。的那一次哦，香港去香港的时候，你主动提的吧？啊、对，主动提的、欸。要不要安排一段时间是让他们到去后台见见五个大哥？对、嗯，因为宇宙也没这个福利，宇宙那时候去就是去看而已，就拿到宇宙。对，你看他我们真的重男轻女，超差别的。宇宙回去的时候，哎、欸，那你晚上要吃吗？还是说就给你一些费用，你自己去吃？你真的是超级没礼貌。你记得他带我们去跟。他带我们宇宙那一次，他带我们去香港吃饭，因为庆功宴结束，他演唱会结束之后，我们去吃火锅。然后不是吃火锅上，通常主办方都会说：“哎，来，你们要吃什么吃什么。”阿昭没有，阿昭是拿了菜单就说：“好，点点点，不要让我们点，他们点太贵，然后就不让我们碰菜。”哎，那里牛肉多贵，你们知道我多爱菜单。然后跟陈翔跟君浩那次去，是他派的小纳豆来照顾我们，然后小纳豆是全程讲说：“你们要吃什么都没问题。”全程帮我们服侍超好。你们的菜单传到宇宙的时候，还看到哎，有宇宙我帮你点就好了。对，应该就是我跟你们讲，这个是最好吃的，對这是最好吃的。不知道啊，我一直说，反正就那一次，一直我们后来把宇宙聊得好坎坷，我那样。他也很辛苦，真的很辛苦。然后第二天要去迪士尼，对，出外景。啊，我印象很深刻是那次也是你我们现场在那边。看演唱会的同时，我其实心里面在马上跟你对说，等一下怎么安排这个惊喜、啊嗯嗯嗯。对，对我印象深刻的是，现在硬要讲话，我就是这两场，应该还有蛮多的。哦，而且那真是非常及时的、欸，就是你在跟我讲说，我还要去联络上面，对，因为对啊，我还要因为还是要跟他们讲一下嘛、嗯，可能在唱那个突然好像突然新歌寿歌，等一下那个吴承阳没有去后台合照可以吗？可以的话就是比一个动作，我开玩笑的啦，没有了。他就说可以的话就伸个手，他就这样子，好冷，好香。OK， 我知道可以。没有啦，我开玩笑的，没有啦。我们现场不会有，这一期到底有多长？现场不会这样干扰他们。那个当下其实有啦，我那时候好像我知道你们要来的时候，我就有跟。小肉包姐、他们五月天经纪人有讲过这件事情，对，因为那时候陈翔说他唯一见过一次，他们就是在他以前还是那个离开地球表面那个演唱会的时候，是唱那首歌，他当后面的那个对特技人员，对翻跟斗的人嘛，对，所以那时候他真的超兴奋的啊，好了，我看到他们开心，我也好开心、喔、我们今天会聊这个主题，最主要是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其实很多，你再转身回来，我说好像差不多了，肚子有点饿，想去吃饭。哎、欸，我真是大流汗了，怎么这样子？啊，好，我要讲什么？这一集会聊，是因为我们其实因为疫情关系，让我们的工作产生了很大的变化。然后其实我问，从头到尾好像还没有真的聊到这些演唱会啦。我啊，有啦，对啦，对啦，因为五月天也是因为五月嘛，他是给大家一个五月之约。对，虽然真的是。很晚到5月31日，但是还赶上啦。但是他们真的非常有诚意。我说实在的，现在做这种线上演唱会，没有人会搞成这样。真的太强，我真的是给你们鼓掌。而且跟 Benku 耶，哦，对啊。可是你们家其实不只做直播演唱会，你们其实现在都很积极在做新媒体这一块，对不对？哦，你说新媒体，其实因为在疫情这一段时间呢，我们真的是也是太没事做，对，哭死呀。看着我跟纳豆那边每天在薪水小偷，对。坐在那边吃也不是办法。我们其实一开始很久很久以前就说要不要相信自己开一个节目，对。但是那时候节目都是想说用 artist 来一起说主持啊，包括一开始最早一开始的鼓掌叫好，对啊。然后所以说，那这段时间我们就开始来做自己的 YouTube 这样子。然后加上我们家纳豆就是蛮活跃的，就是他蛮认真在经营自己。对。有一天呢、啊，我们家那个老板艾姐就跟我讲，阿忠。我觉得那个小纳豆啊，他真的不错，然后那个主持啊什么的，然后也蛮积极在经营自己的。如果他真的有一天的话，他真的很想自己做一个唱片、artist 什么的，你不能留住他，你要让他走，你不能耽误一个人的发展。他就这样跟我讲，然后我就回头问纳豆说：“你有得罪艾姐吗？”
但我听说赞成你们的是不是连主上大大也很赞成你们？哦，对啊，其实我们老实讲，我们做任何事情呢，阿信都蛮支持我们的，甚至包括像我有时候会写那个电影影评啊什么的，他都会告诉我说：“哎，你这个电影影评写得不错啊，你要不要放在好小众之类？”我说：“不行不行。”对啊，你那会得罪片商吧？对，因为他自己私脸的都写得很直白。好了，反正我记得你们家的风气其实就是很鼓励你们做这些新的东西。对啊，我们像纳多他最近开的他的节目嘛，就是他会自己吃东西，对，然后自己吃东西。不然去 Seven 买那个面，对啊，我们蛮不许他，他想做什么就做什么啊，对啊，因为电视宣传真的在早就有、欸。所以你们会也是很鼓励现在，因为现在听的应该蛮多年轻人的，你们会不会也是很鼓励他们去做这些新的尝试？哦，还好。其实老实讲，以前啊，在新媒体还没发达的时候啊，确实大家如果想要表现自己的话，真的是你要去什么什么。选秀啊，演员训练班啊，甚至要去读什么学校这样子。但是现在是人人都可以当大明星的，就像 Andy Warhol 说的，每个人都有几分钟，一分钟还是十五秒吧？一分钟还是十五秒啊？算了，我没念。我想说，我想要拉低你们节目的那个，然后才 Q 你，还说多少？两小时就买护刊。每个人都有成名的机会。对啊，其实不要局限自己太多，因为你看你就是你想要做什么，就是我觉得当下你就想去做就对了。对啊，因为现在时代变太快了，真的，你只要一个手机，你只要一个麦克风，你想做 podcast 的主持人，你想做 YouTuber 都可以。对，就像你刚刚进来就先嫌弃我们这个环境，不想对，这什么鬼啊？这个 podcast， 我们已经算是布置得很用心，好不好？你这个 podcast 就算是看不到，然后那个 YouTuber 的话，这啥回来？是绣球花吗？还是什么？这是我刚刚去买的，我去买的花。他们唯一赞赏的是这个是气泡水，他们自己喝到可卡痰这样子。好啦，反正最后到节目到最后尾声，我觉得你下次可以多聊，我觉得这集实在太好笑了。我们会不会太吵？然后 podcast 这一集都会略过啊？应该不会吧？因为呢，他们说 podcast 呢，其实要用这种非常来不及，现在来不及，现在听我想说用这个收尾，来不及，来不及。我想说他们现在有点睡意了。谈，你要不要先去吐掉啊？观众朋友，刚刚那个是弹声，真的不是什么狗叫哦，不是什么狗叫，奇怪的动物。哎、欸，那个弹很大坨哎，又卡着很急，超烦。好了，谢谢大家。如果你在 podcast 上面听到的话，记得给我们五颗星星，然后可以留言给我们有什么意见的话。然后如果在 YouTube 上面看到的话，记得帮我们按赞跟分享。然后今天谢谢小周，谢谢小易邀请我来，好，下次再来喽，拜拜。你们帮我拉手吧，不会。而且我不懂哎，为什么要穿白色？因为画面上比较干净，因为我们的背景比较黑呀、啊。哦，我想说穿白色很胖哎。